好嘞，诸位。林委员好。诸位好哈，我想就是问你哈，你可以帮我列举十个中国的维权人士现在还在中国内部哈，下面的不要提供资料哈。提供十个维权人士。对。我一向对名字的这个记忆不是很好哈，像那个刘晓波艾未未像那个当然陈光诚也是其中一个要列举十个，目前对我来讲有点困难。哎，我一向对名字不是很容易那记案住件的。呢？案件很多了，其实案件不少，哎，有没有？现在还有9分钟，你是不是再想一下？有没有？就真的，我有时候对连朋友的名字我都记不太起来，这个真的是我的一些这个对名字记忆的这个问题。我好，还是不请要我紧的了哈。同我事讲来知协助之好为吗？知之，好不对，知为我不真的知，是这个，对名字有困难，哎。哎，那如果名字不熟悉哈，有一些重大的案件哈，因为有故事性哈，我想希望这个赖主委能够就是多了解，以后多说谢故事谢。哈，其实有助于我们了解中国哈现在的整个人权的状况哈。那我相信在中国哈，现在在遭受这种集权的压迫的人，绝对不只是陈光诚哈。我举一个例子哈，高志胜，其实更早得到诺贝尔和平奖的提名啊，是他。您知道高志胜现在人在何处吗？高志胜还在大陆啊，还是被他的情况，我的理解好像还没有改善哈，是不是那个就是你可不可以跟我讲一下高志胜的背景？这一位维权人士哈，我没有办法很完整的、很明确的跟你做这个回答，很抱歉，哎。好，其实高志胜的重要性不亚于陈光诚，不亚于刘晓波了哈。他是这些年来真的是为最基层的，不只是说法轮功啦，或者是受到一些基本上人权压迫的很多的这个事件他仗义执言提供他们非常多法律上的协助。那么他的知名度也不在胡家之下，还有我的一个朋友上次来到台湾看了我之后到回去中国就被拘禁，后来呢，这个就是也是一样就是服刑完之后就是出国，现在在国外叫做余杰了那我会问这些问题，就是说，如果一个陆委会主委主掌两岸的政策我们都重视人权的话，我们应该把这些名单放在手上。有时候我想，包括你看希拉蕊她去到中国其实外交嘛，总是遇到这些重大的事情的时候我想是可以提供给对方参考，我们还是有一些关注啦。有时候公开当然也有公开上各种利弊啦。但是如果真正关心的话，我们能够对一些重大的我想我们人权立国嘛能够有一些发言或有一些关怀这个不会让包括王丹或一些人，他们感觉到真的2004年之后，他们比较有一点失落感，失落感好，这个六四即将来临了，我也知道，不可是这个台湾的一些人权团体，甚至有一些大学生他们也要举办六四的晚会因为先前其实也有一些人觉得，台湾好像六四不干己事那么现在有年轻人，有一些人权团体愿意站出来举办纪念的活动，香港是一定有的。我想请问
赖主委哈，你曾经对六四发表过正式的声明或言论吗？你还记得啊，你讲过的话吗？我们在每一年的这个六四，我说以你的名义，我们就是用陆委会的名义嘛，用陆委会的名义，哎，嗨，对我个人会在那个内容嘞，就是你个人啦，我就说你纯粹从一个哈，我个人在脸书应该也有。我在脸书跟新闻稿都有，哎，嗯，你记不记得重点？就是说，怎么样去关心一下哈？嗯，我是相当认为人权没有国界了哈，我自己也积极在关心这些跟促成这些问题哦。即使我是一个在野党啊，或所谓绿营的，是不是过去做过的哈？那重点能够跟我们讲一下？我们特别哦，表示六四一定要得到平反哦，因为这个是中国大陆能不能进行政治改革非常有指标性的意义，所以我们希望六四能够得到平反哦。那我个人也特别的这个期许哦，在新闻稿当中我个人也有这个期许说，希望大陆真的是能够去进一步的推动政治体制的改革哦。那对于用和平理性民主的方式哦来解决这一些大陆因为快速经济成长，这三十年来所带来的很多这些人权上相关的没有办法保障或者是人权侵害的这一些事件，在每一个领域我们几乎都可以看到，在社会领域在经济领域在很多领域我们都可以看到的这些进行的社会矛盾跟冲突。好，王泽宇已了哈，我是说六四即将来临，对，那么这些团体要邀请啊。我们的赖主委哈去出席啊，您有没有可能去出席这些由学术界、知识界还有这些大学生所举办的这些纪念活动？在台湾吗？在台湾，对，今年我知道有他们，而且已经要发出，也已经发出邀请函，收到邀请函。如果收到了嘞，看什么活动了那如果我想一定是很和平，然后纪念性质的，嘿，纪念性质，我们当然觉得很有意义。往年陆委会也都会派人参加嘛，嗯，是不是提高一点层级哈？就是说赖主委哈，其实不管是有时候到现场关心一下，或者是说邀请他们到陆委会聆听一下他们的一些意见，应该是没问题了哈。可以，嗯嗯，我们。其实谢谢委员这样提起来，我刚刚也记得，其实有关那个相关的这一些接见陆委会过去四年是都有在做。我说今年啦，因为今年香港包括接见那个在台藏人的组织代表。我是主要是针对六四啦。六四好。因为这个其实连温家宝对啊，我们真的都有一些，他也讲了一些话其实对方也是因着情势变化有重新想要去面对这个问题嘛？是不是？我们当然期待是马总统能够亲自来发言或者是参加啦。不，至少陆委会主委每一年的六四他都会有他都自己会有声明稿。没有啦，就是因为前几年走西东啊嘞，就是犹抱琵琶半遮面啦所以我的好朋友王丹他真的是。很难过啦因为先前真的有过期待因为期待的落空这种失望是更痛苦的。好，因为另外我们讲一些实质的啦就是政府有没有要来推动难民法的立法，你知道以前有推动过吗？到什么阶段？有这个难民法，其实在上个会期，就是上一届，也都是优先法案。这个因为难民法是内政部负责的。我说，因为这里面涉及到很多包括一些人权庇护了还有一些就是现在当然也还很多问题但是我是说，曾经经过一读嘛，在上个会期之前2008年之前，民进党执政的时候这个部分因为会涉及到对大陆人士。我们的一个态度啦。我想知道赖主委你的态度。对大陆人士的这个跟政治庇护有关的相关权利、人权保障的，这个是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17条会来处理。那这个也是我们一直把它放。没有，就是说提高到，因为我们就签那个联合国两个公约嘛。对。6月20号也是世界难民日嘛。对。我就是说，
陆委会因为很具体处理到对大陆的好、哦、这些维权人士、民运人士啊，是不是有可能在这个方面？这个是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17条，我们透过修法来处理啊、哦。那这个我们已经不只是上一届我们送到立法院来当这个优先法案哦，跟难民法一起共同来处理哦。那这是不是新的立法院会期可以再跟立法院内政部研究？但是我刚刚听国会各同仁跟我讲说，我们送到立法院了，我们也把它当优先法案，可是被程序委员会被某些党把它挡掉了。因为其实包括中国的一些民运人士、维权人士、一般的人也在关心台湾。我说，其实立法是一个最具体的啦哈。最后我再问一下了哈、就是因为大家都看我们的行动，不只是我们发表声明，哦，这个是更具体的行动。对，你如果陈光诚有意识来台湾哦。站在陆委会的角度，欢不欢迎？他这个我们这个尊重他个人的这个决定啊、哦。对。那我们对于他的这个坚持跟他的所做的付出我们非常的尊敬。我是说了，就是一个态度啦，对态度。所以，但是我刚刚讲的是我们的态度嘛啊、哦。到自由的国度啊、哦。对。然后他华人社会相关的规定，他相关的规定申请要来台湾哦，我们欢迎啊。所以。我们的政府是欢迎陈光诚先生啊，如果他表达要来台湾，嗯，啊，我们是欢迎的态度。只要依照我们相关的规定啊来进行的话，那他相他的身份是什么？啊，他的身份，如果他要来的时候，我们要用什么身份来处理他？他就是自己啊，他没有，我们有大陆人士是到底是专业人士还是专门从事？没有，就是要看邀请是谁嘛。现在从大陆人士可以来台湾，可以有好几种方法嘛。专业人士的交流，对不对啊？或者是或者是观光哦，或者是商务人士的交流，这些都有不同的。好，陆委会全力来协助。如果陈光诚先生有意愿来到台湾，不管观光或从事于法律人权的交流，哦，还是用其他专案的人士来，站在陆委会的态度会帮忙，会协助，对，我们会全力来促成。我们欢迎，对，就像过去艾薇薇的这个 case 哦，移民署把那个讲到那个就伤心了、哦、艾薇薇都自己讲话了啊。但是我说这个是态度了，我们的态度跟但是程序上要去解决了哈、哦。对，好，谢谢哈。